接生命，生命电视与您共同救护生命。接下来请收看长老法语。三知识，天台四教仪现在是讲到这个最后一段略释观法，简单的说明这个天台修观修行的方法。那么先讲25方便，就是要修止观之前呢，这个应当有的事先准备，这个25方便。就是第一具五缘，那么第二合五欲，第三弃五盖，三无一十无，这十五种已经讲过了。现在是讲第四调五事，要调和五样事啊。那么正文在第38页后边啊，从后边算来第四行，第四调五事，为调心不成不服，调身不还不及，调息不色不化，调眠不戒不知，调食不饥不饱，这就是调五事。那么第四个五啊，应当要调和这五啊五种，这个要用功之前的这些事先准备的条件。正文里面所说的五事啊，次第排的不好，应当是按照这个止观的原文呢，先说明调食调睡眠，然后说调身调息调心，因为身息心这三样啊，是要打坐之前要修观之前才要去调和它。饮食跟睡眠呢，是在平常时就得调和的，那么虽然是五样式，但是这五样式应当分两种，饮食睡眠是平常时的调和，身系心是在打坐之前，正在打坐的时候，正要入观正要打坐修止观的时候才去调和，所以应当要这样子说明啊，比较有次第。现在这里一开头先说调心，那么其次才说到调息，才说调身调息，这个好像是次第啊，不大调顺啊。那么我们现在讲的时候啊，不按照正文的次序讲，要按照我们刚才所说的那种方式，就是先说明调饮食调睡眠，然后才说到要打坐之前正要打坐的时候调身调息调心。什么叫做调啊？调是调和，举例说好像这个做瓷器的陶瓷，这个陶瓷要做这个瓷器啊，
他必定要把这个瓷器的原料泥巴把它调好，不要太硬也不要太软，正好，这样子才能够把这个瓷器做好。又好像这个音乐家弹琴啊，或者是拉胡琴演员呐啊，他要弹琴的时候啊，必定先要把这个琴线弦呐、啊，先把它调好啊，不能太紧，太紧一弹就断了，不能太宽太缓，那么缓了弹不出声音来，所以必定要把这个琴线调得正好啊，才能入笼，才能弹。那么这个打坐之前事先准备啊，也是这样子，把这些都调好了，然后才能够真正的入座修观。那么现在就先按照这五样师啊顺序说明，先说调饮食啊，这个正文看不看的无所谓了，反正这个容易听得懂的啊。先说调饮食，调饮食啊，有吃东西，我们平常都吃三餐啊，啊，这个打坐的人呢、啊，要打坐要修观，打坐的人对于饮食啊，要调到不饥不饱，饥是饥饿，啊，如果吃的太少了，会。啊，觉得空虚，啊，体力不够，营养不够，啊，所以对于饮食的调和呀，第一要做到啊，少不自虚，多不过量，注意这一点啊，少不要少到营养不够，觉得这个虚虚的，站都站不住了，啊，就是好像饿了两三天不吃饭的这种人，你看他怎么能够打坐？怎么能够修行啊？所以法轮未转呢、啊，十轮先，法轮还没转，饮食的这个四轮呢、啊、要先转，就是有饭吃，吃饱了，才能够修行。吃的太少了，饥饿了，那么这样子肚子里面好，老是在叽叽咕咕啊，你叫他要静下来打坐，这是做不好的。这少不要自虚，啊，虚少了就精神提不起来，啊，那么多呢，多也不能超过，吃过量了，那你坐下来老是在昏沉，啊，吃饱了就想睡觉，啊，所以如果饮食吃的太多，老是想睡觉，这样子，那你打坐也没有办法做好，所以这个丛林啊。尤其这个禅堂的饮食它都是有规定的啊，不能吃多啊，那么大概啊就是七分饱啊，这个七分至八分饱不要再多，这个要自己调好七八分的样子，这个别人没有办法替你调，要自己调。假定说年轻人他觉得吃饭呢、啊、要吃三碗才够饱，吃三碗下去啊，就不必再吃了，也再吃不下了。如果是这种情况的人呢、啊，那他在打坐的平常时饮食啊，不要吃到三碗，顶多啊吃个两碗半，少吃半碗，啊、这样子大概就是七分到八分了啊，不要太满了。因为你吃的太饱了，他就坐下来就昏沉了，也不能打坐。所以饮食啊，也平常是自己调，吃两碗的，不要吃太满了，那么总之呢，自己想办法把它调好，吃的饮食大概七分到八分，不要超过九分十分，这样子过量了，那么心就静不下来，就老是想睡觉要昏沉，这是对饮食方面的调和呀，就是约量方面说啊。不饥不饱，就是少不自虚，多不过量，就是不饥不饱。那么第二点呢，要注意这个饮食的品质，所吃的东西的品质啊，
也要注意，不能太随便。例如现在的饮食，像蔬菜，往往会有这个农药的问题，所以凡是这个蔬菜啊，尤其这个绿叶菜，必定要用盐水洗干净，要多洗，要多洗干净，或者是用盐水泡过，这样子啊，才免得有这个残留的农药啊，吃出问题来。这个要注意啊，就是凡是这是做饮食的人，厨房的烧菜烧饭那么特别注意这个所有的这个菜必定要把它洗好洗干净。如果是我可以知道它比较农药的成分会多的，那必定要让它在水里盐水里多泡一泡。例如说我们平常买素菜，一般人都喜欢买那个很好看的、很漂亮的、没有虫咬的，殊不知这种的最危险啊。例如说那个豆子啊，那个长长的菜豆啊，你看它长得很漂亮、很肥满的，这个看起来蛮好吃啊啊，可是这个农药最多，农药最多。为什么？为什么呢？假如它不撒药的话，虫要咬两三天它就咬了。那么这种东西你发现这个很好看的假如你没有把它洗干净，或者是有残留的农药吃下去啊，就出毛病所以要注意这个饮食的品质，要做之前呢要把它洗得很干净第二点还要注意到啊，这个素就是吃素，素菜类啊也要注意，有些菜是死人呐、这个会发生问题的东西啊也不能吃例如有些人只知道吃素啊只要不是肉就行了，那么他们吃素菜吗？反正都是素菜都吃，那么因此啊葱蒜这个韭菜那么这些东西啊所谓五辛啊，他认为这个都是素菜吗？因为这个也不是肉啊，为什么不能吃啊我记得我二十几岁的时候啊，住在狮头山，有一天呢，因为这正在建设大殿有一天这个工人呢他要我去到他的这个到他家里去谈话，就谈这个建筑问题啊。那么因此他呀也蛮好心的，要我在到他家里吃饭那么我说我吃素不方便啊，这是没关系的，我家里有这个驼导游了没有问题了那么结果呢，他是很用心的煮啊，煮了好多菜，做了好多菜，可是那个菜里面呢当然素菜没有错了，都是用花生油煮的了，可是每一样菜啊拢有蒜头了有肠啊了那么每一样都有这个东西，他说这样拌一拌比较香啊那么我一看糟了，今天没有一样菜能吃的，我就坐着眼睛一直望一直看也不敢说，不好意思说，又不能吃。那么这个主人一看呢怎么不吃啊，我这个通通素的没有肉啊我说素是素的，可是这些东西我都不能吃啊什么东西不能吃啊肠啊菇菜都没加还有那个蒜头这个都不能吃他就认为这个都是素嘛，为什么不能吃啊，他不懂得这个道理那么好多人都会问到这个问题，这是素菜吗？为什么不能吃？因为这个五辛之物啊它会使人增长烦恼的，所以这个楞严经里面说，这五辛呢、熟食因为这个胡萝卜太多了，那吃下去啊会增长这个不好的念头，熟食发淫生痰正秽如果是生吃蒜头之类，如果你把它当作花生米生吃啊，吃下去啊会增长这个嗔恨心。发脾气我从前看到从大陆来的那些阿兵哥有些地方啊，那些阿兵哥他把这个蒜头啊当作吃花生米一样的吃法他平常时就拿来当作随便拿来就当作零食啊，吃零嘴啊，他就吃这个蒜头，可是他吃惯了不吃难受，可是这种人啊真的他的火气特别大，火气特别大说不到两句话他就吵架了吵不到两句话他就打起来了难怪他当兵他老是打架，他喜欢打，他平常不练打的话，真正要打仗他怎么能打呀？
所以他自己这个部队里面经常啊吵起来就打了，那么这就是那个蒜头啊，那么所谓三坛正会啊，佛经里面说一点没错，因为你把它当着生的吃啊，吃多了这个容易发光，肝火肝脏啊有火气，肝脏有火气啊就很容易发脾气，这个脾气发起来很暴躁，这种人呢脾气很暴躁啊，很容易发怒，所以如果你要修道要打坐吃这一类东西，对于修行方面是有很大的反作用啊，所以要修行的人啊，尤其吃素啊，这一类素虽然是素菜啊，可是绝对不能吃啊，肠啊、蒜头、菇菜啊，这一类东西不能吃啊。这最普遍的，现在恒春出产的那个洋葱啊，大葱头那个一样也是不能吃的啊。吃这些东西会增长这个不好的这个贪念啊，或者是动嗔恨心，由此啊。对这个修行方面会发生很大的障碍，那么因此之故也要注意到这些啊饮食的品质的问题啊。你纵然不是吃常素的，如果你要打坐要用功，这些东西还是要少吃啊。楞严经里面说，如果经常吃这些五辛之类的人呐、因为他有这个分心的那个味道啊，有那个臭味，有一类恶鬼呀、最喜欢这类的五辛的味道，所以这个吃辛的人啊，加肠啊、蒜头的人呢，哈，他睡着了，这类的鬼呀、就去舔他的嘴巴呀，啊，舔他的嘴巴，因为他喜欢这个味道，哦，他闻得蛮香。所以如果你吃蒜头，吃葱，吃这类的五辛之物啊，那你吃过了之后睡觉的时候啊，那鬼就替你呀借吻了，哦，那很危险。你不要跟他开玩笑啊，这个东西不好玩的。假如你老是吃这种东西啊，那鬼呢老是接近你，那么经常跟鬼在一起，这个道念就会发生障碍了，会打岔啊。所以如果真正要修行啊，五辛不能吃啊，五辛绝对不能吃啊。现代人呢、很奇怪，慢慢都讲究现代化，他跟着潮流跑，跟着社会跑，他不讲究这个修行方面，所以往往有人说现在的蛋也能吃啊，蛋啊，吃蛋的，阿能才，他不但是那个阿能才吃蛋了、现在真正的佛教徒也在吃蛋，真是糊涂蛋，这怎么能吃啊？你不管他有没有生命，这个蛋都。总是不能吃的，吃蛋呢、这个嘴巴的味道总是不好，跟那个五辛的味道是还有眼中的啊、我看这个吃五辛鬼就喜欢舔它，我看吃蛋它更喜欢了啊、所以这个不管它是不是有生命，真正要修行，蛋还是不要吃，不要吃蛋，不要吃蛋，不要吃五辛啊、那么有人说哦，这个可以吃，那个可以吃，那你吃肉好了。啊，省麻烦嘛，还有选择，何必那么麻烦啊？那碰到就吃，那不就好了吗？啊，可是学佛，如果你不修行，不讲修行就没话讲。假如你真的要讲究修行的话，你可不能跟潮流跑啊，可不能跟人家学。那么我们应当以圣言量做标准，圣言量做标准啊，在楞严经里面说得很清楚的，因为你吃这个大地所生长的东西，那么足不离地啊，你吃这个东西您就离不开这个范围，那你吃众生的身份呢、那你将来总是还是要还给众生的啊，这个蛋不管它有没有生命，总是众生的身份啊，那么而且这个味道会影响到这个这个修行的这个功夫，所以最好啊要好好的保持这些不能吃的东西啊，不要因为现在科学时代了太空了那么就无所谓了乱吃啊，那么道也修不成。所以现在一般呢、真正有修行的人少也是一个原因啊啊。那么这是说到调食饮食方面应当要这样调，其次啊调睡眠，调睡眠啊、调眠呢就是睡眠该睡的时候就得睡啊、那么不要白天睡懒觉就好了啊、
晚上该睡的时候应当要让他睡，该睡的时候不睡，晚上不睡，好了，白天没有精神，白天没有精神，那么白天都是老是昏沉了，坐在哪里老是想要睡觉，那么这样子怎么能够修观呢？所以这个调睡眠呢，不接不知，接就是尽量减少了，不要减少到太少了，没有睡好，太少了啊、嗯，太少了，他白天没有精神啊、嗯，因为眼睛啊以睡眠为食的啊、嗯，像阿耨罗陀，他因为不睡觉七天就把这个眼睛饿死了，眼睛就看不到了，瞎掉了，所以眼睛如果不睡的话，他必定要生病，所以。该睡的时候要让他休息，眼睛必定要休息，所以不接，不要硬性的接得太少，但是也不能支放他，支啊就是总放，随他去总放，想睡嘛就让他睡哦。那么一天到晚呢，24小时睡过18个小时啊、哦，那么这样子睡就不行了，这个对身体也会睡坏的啊、所以对这个睡眠方面，自己调啊。佛一教经里面说啊、初夜后夜啊，还有努力进修啊、打坐啊，读经啊啊、或者是礼佛呀，也是补助这个白天修行的不足啊、尤其在家居士，他白天都要上班，没有时间修行，他只能利用这个初夜后夜啊、临睡之前，早上提早起来之后啊、那么用点功夫修点行。那么如果不用这个时间呢，其他就没有时间修行了，就是出家人做专门修行的功夫，他也得要在初夜后夜啊啊补足这个白天的不够的地方啊，所以只有中夜啊可以做休息一下。那么中夜的时间呢，大概总是在以现在的钟点论呢、10点到2点这4个小时算是中夜啊，那么应当要早睡早起啊，过了9点以后就得休息，到了10点必定要把它睡好啊，那么早上过了2点呢必定起来啊，那么就是不能2点起来吗？3点啊，那么也应当起来。那么普通一般的丛林啊，就是最迟的也是4点起床的啊，从前的大丛林啊，有好多都是3点半就敲三板就起床了啊。那么普通一般嘛，最迟也是4点。如果是寺庙里，早上的打板呢，也是等到天亮的话，那时间是不够用了，因为起来要做功课的时间都不够了，所以必定要早睡早起。普通一般在家人呢、尤其做生意的人，往往会有反常的情况，晚上很晚才睡啊、那么有些尤其这个做饮食方面的生意的人啊、或者是开这个旅馆的人，他总是要很晚很晚才睡，那么白天呢睡得很迟才起来，这样子对身体并不好，应当啊晚上要早一点睡。不要超过10点，如果能够在10点左右就睡，早上早一点3点多就起来，或者是4点起来，这样子是比较适合，对身体呀、才会有帮助啊。那么如果要修行，早上一早起来，那个时候很安静，那么对于用功方面呢，也有很大的帮助的啊。这是调睡眠，睡眠也靠自己调的。啊，个人的体质不一样，有人睡少了，你纵然跟他说睡个中夜，4个钟点5个钟点，他还是觉得不够啊，因为在他的体质或者是比较虚弱，或者是有特殊的情况，他晚上要睡个6个小时7个小时，那么如果他的体质必定要这样子才够，也得随顺他慢慢调慢慢减少。那么如果是不必睡那么多的，也就不必勉强啊。我平常是锻炼一种习惯，想睡了就得睡，不要勉强拖啊。晚上到了这个晚课做好之后，想睡
就让他睡，睡醒了就得爬起来，不管他几点钟，不看钟点，睡醒了就爬起来，爬起来做功课，功课做好了，如果看发现还早，才三点多，那回去再睡没关系，啊，那么这个我才可以，因为我早上没有随众上殿。假如这个一般的常住上的大众当然不行啦、啊、如果像我这样子，这个都要搞得大乱了、啊、哦，人家做功课你在睡大觉啊，那么晚上人家睡觉半夜你在做功课，这样子并不好，这个大众共修不能这样子啊。那么这是个人特殊的情况，我的环境我可以这样做，但是普通一般出家人呢，如果要跟随大众上早晚殿，那就不能这样做啊。那么因为我现在有老好卖了啊、哦、可以卖老啊。那么而且啊，我多年来早上都没有随众上殿，那么都是自己做功课，那么因为自己做功课嘛啊比较方便啊，所以我不管他几点钟，不会打岔到别人的，妨碍到别人的安静啊。那我睡醒了爬起来，手点洗好了就是做功课，功课做好了看还早，有的时候功课做好了还不到三点，那我就回去再睡一会啊。那么这样子啊，好像身体会比较调和一点啊。当然了，有的时候也会睡到人家打板还不知道起来的啊。所以不要好的方面就提出来讲啊，这个不好的就不讲，因为你很了不起，我不见得，我没有什么了不起啊、当然了，半夜爬起来做功课的固然是有啊，睡到四点半的也有的，也有这个时候啊，因为这个没有用这个硬性的规定嘛，当然就会有这种情况发生。那么如果大众共修啊，就锻炼，锻炼让它成为一个习惯啊，那么必定要到了时候就得睡啊，到了时候必定要起来。从前在佛学院里面读书啊，哦，那么学院里面有硬性的规定，晚上十点必定要熄灯，必定要熄灯。熄灯之后，如果发现有人偷偷点灯看书啊，处罚的，要处罚。如果哪一个半夜里偷偷点灯，他会用这个黑色的布啊，把这个窗户遮起来，点灯看不到。那么这个建学老师啊，他来看的时候，发现你里面都是黑黑的吗？那么你偷偷的在里面点灯，人家不知道。可是久而久之啊，总会有一天会被他发现的啊，一不小心啊，露出一个小洞洞来给他看到了啊，那以后也会找到麻烦。那么这样子并不好，因为你晚上开夜车好了，明天早上非起来不可，那么起来要跟大众一样起来，可是人家在做功课的时候，人家念大悲咒你就念呼噜呼噜了啊，呼噜呼噜做什么？你睡了睡大觉了啊？那么人家念咒，你在建诸功啊？这不好。我从前在读书的时候啊，在中立圆光寺期间不长了啊，时间很短，几个月而已。那么我就经常发现有同学啊，因为那个地方的功课跟我们这里不一样，因为他是那个从前是日师的，跟日本的这个大殿一样。都是打坐，坐就做功课，连朝佛，哎，这个最好了。坐在那里睡觉，谁也看不到，因为坐着连朝佛嘛，不是像现在站着不能睡啊，站睡你会倒下来啊。那么那坐着正好方便啊，所以因此啊，我经常发现有些同学呀、啊，坐在哪里念来念去，只有微罗一个人念啊，有的时候连敲木鱼的都会睡着。这很好笑那么因为他大家都是赶功课嘛，白天的功课很多，晚上开夜车，好了，开到半夜过啊，这个没睡好，那么打扮了不起来不行起来做功课，坐在哪里正好啊，呼噜呼噜念大悲咒了所以这种情况啊很普遍所以如果是这样子的话也并不好，就后来发现有这种情况啊，这规定的很严格，哪一个半夜还偷点灯看书的话就要处罚因为大众共修非这样不可否则的话他会弄得大乱的所以这个饮食睡眠呢自己平常调，因为现在真正的丛林大众共修的机会不多了差不多都要靠自己
自己想办法，平常时把它调好啊、然后才能够修行。那么下面就是说这个打坐之前呢，调身、调息、调心，按照这个三个步骤啊次序去调。要打坐之前先调这个身体，就是要坐下来呀、先调这个身体。那么调身呢、不缓不急，身体太松了也不好，也不能穿这个紧身衣。现代人喜欢穿这个紧身的衣服，穿在身上啊、这个拉得很紧的那种衣服，打坐是不适宜的。打坐的时候啊，衣服要穿松的、宽松的啊、古式的那种衣服啊、比如说很宽的，这样是比较适宜啊、还要调这个衣带啊、不能绑得太紧，也不能太松，太松了会掉，太紧了这个血脉不流通，会出毛病啊、那么要打坐之前先安排这个打坐的地方啊、先安排坐的地方要很安稳啊、那么这个坐垫呢、按照一般的讲法，要打坐啊，总是要把这个后边呢、坐的地方稍微垫高一点，垫高一寸或者是一寸半，稍微垫高一点啊。那么普通一般都是这样说，但是我最近也看了一篇文章啊，有一位长老他认为呀、打坐还是平坐为宜，就是不垫高，后边不垫高，就是平的啊。那一般说都是后边稍微垫高一点，可是这位长老他认为这个垫高并不好啊、还是以平，就是平的，比如说榻榻米啊、平着坐就好了，不要另外垫高啊、那么他这个看法呀，我觉得有道理啊、这是个人的习惯呢、我呀几十年来的习惯，我在坐的时候我不垫，坐的时候不垫啊、不过看个人的习惯，只要你已经垫成习惯了，不必改，不要改，按照原来的习惯。不过这个坐垫呢要注意啊，不要太密的、太暖的啊、坐久了会发热的啊、那么这样子容易出毛病啊、或者是犯痔疮等等啊，会发生这个毛病。所以最好啊，这个坐垫呢、要有尤其在夏天有凉性的、凉的坐凉的，不要坐这个犯暖的东西，尤其像海绵呐、绒类啊、什么特多绒之类这类的东西去坐的那种坐垫呢、它紧紧的不透风，那么坐久了也出毛病啊。有人主张用棉花垫啊、比较适合，它不会太暖。不过这看人呢、以我的习惯呢，这个棉花垫我也做不来啊、也是觉得太暖了啊、那么夏天不要太发暖的东西坐垫，那么冬天呢就比较无妨，但是也不要有这个弹簧的东西啊、好像沙发有弹簧的哈、他这个把这个身体呀、这个逼得很紧啊、坐在哪里不舒服不自在啊、不要坐那个有弹簧的，像沙发之类以这类的这个坐垫坐在哪里呀、坐得很紧啊、对身体不好。所以这个打坐的时候啊，坐垫先把它调好啊、如果是夏天打坐啊，要避风，不要对住风，不要对风啊，不要有风对面吹来，侧面也不好，总之四边不要有风对面吹啊。如果你这个正在打坐的时候毛孔都开的，如果被这个外面的冷风一吹啊，很容易感冒，会出毛病。所以就是夏天打坐啊也要避风。所以禅堂不管你是冬天夏天坐的时候，它门都是关起来的啊，门都是关起来，就是恐怕这个有冷风吹进来啊，出了毛病啊。纵然是天气很热，宁可让它出汗，坐在哪里让它出汗没关系，不坐了起来了再把这个衣服换好就好了啊。坐的时候啊，不要吹风，尤其这个吹电风啊，吹电风更不好啊。如果你为了要修行打坐而在哪里吹电风，只要出毛病。
如果你是自由自在的随便坐，坐在哪里念佛，那吹吹没关系。假如你是腿盘起来坐的话，那不能吹电风啊，也不要有这个，就是天然的风也不要当风吹啊。只要这个不要对面，不要正对的对着坐的地方，那么侧面的地方、偏僻的地方啊，让它通风就行了。如果是冬天啊，冬天打坐啊，要用毛巾，大毛巾啊，把膝盖包起来，因为这个膝盖最怕风啊。如果万一这个打坐的时候膝盖受凉了，会变成风湿，变成风湿会出毛病。我就找到这种毛病呢，膝盖受到风湿，那么怕冷，一吹到这个冷气啊，这个膝盖就受不了了，有发酸啊，没有力气感。这都是风湿的原因。那么从前自己住在这个湿洞里面呢，没有注意这些问题，平常这个坐的时候啊，根本就没有注意，所以结果啊，有发生这种情况，这是我经验之谈了。那么你平常如果真正在学习打坐啊，冬天要用这个大毛巾啊，把这个膝盖包起来啊。那么如果这个有些人的这个肩膀怕冷啊，这个肩膀会怕冷啊。冬天如果坐在哪里肩膀觉得怕冷的话，要用披风，就是啊这个衣服啊把它啊遮起来，用披风啊穿起来啊，加上这个披风才免得这个被吹风了，那么受凉了啊。那么这个身体虽然是假的了，我没有借假修真啊，没有这个假体也就没有办法修行啊，所以还是得爱护它，得照顾它，不要让它生病啊，尽量啊保持住，不要让它生病啊。那么当然要完全不让它生病是不可能了，但是你平常要会照应，自己会照顾它，你不要当风吹啊，不要出毛病，那么这样子无论如何它会减少到最低的限度啊。那么这个坐的时候啊，盘腿啊，如果能够盘双盘当然是最好了，就是左脚搬起来，搬到这个右脚的大腿上，那么这是单盘，然后把右脚搬起来，搬到这个左脚的大腿上起，那么这就叫做双盘，叫做双家夫，有家夫坐，单盘坐也可以，当然是双家夫，家夫而坐，双盘是最好了，佛。坐在菩提树下成佛的时候就是这种做法呀，双盘而坐，你看佛像都是两个脚掌朝天的，都是双家夫坐啊、能够家夫而坐啊，盘腿坐最稳固最安定，不会倒啊，纵然是睡着了也不会倒下来啊。那么所以这个家夫而坐啊比较容易入定，心容易静下来啊。所以从前呢、有这么一则故事，说有个这个老修行啊，在野外的树底下打坐，双盘盘起来坐的时候啊，那些鬼道众生呢、他没有看到这个、打坐的人，他只看到一个金色的宝塔，金的，看到一个宝塔，哦，这些鬼道众生看到金的宝塔呀，以为是佛塔，都在恭恭敬敬的在拜。可是双盘盘久了会酸呢、是不是要？那么这个双盘盘久了，他就单盘了，放下一个腿了，单盘。这个单盘的时候啊，这个鬼看到的情况又不一样了，不是金塔了，是银塔了，变成白的银塔了。他银塔还是可以了，比较差一点，他还是败，但是这个单盘盘久了也会酸呢、就是平坐了。两个腿都放下来了，平坐了。这个变成平坐之后，这个、鬼所看的又不一样了。哎，不是银塔了，变成什么呢？就是泥巴了，一个泥巴，一堆的，好像泥巴的山坐在哪里一样。他没有看到金，也没有看到银塔，就看到一个泥巴坐的他。他们不拜了，泥巴的他不拜了。那么这是不是有这个事实？不得而知，我是听来的。我听过老师已经讲的。那么如果真的是这样子的话，这个双盘单盘都有它的功用啊、不过最起码双盘坐心容易静，容易静啊、我从12岁就锻炼好这个双盘坐
啊，那已经有50几年的历史了。那么我觉得如果是太疲劳的时候啊，就是双盘盘起来静坐一下，啊，就觉得比较容易恢复，啊，那么这个双盘如果久不盘起来坐啊，会觉得好像少了什么东西似的，啊，那么虽然不能坐得很久，但是每天呢、啊，他总得坐他一次，最少坐个半个钟点，这样子他成为习惯了，这个双盘盘成习惯，对这个自己的身体也有很大的帮助的啊。哦，不过这个双盘最好是小的时候锻炼，小沙弥的时候锻炼比较容易，如果年纪大了骨头硬了那就不大方便了。我断双盘的时候那是碰到一个机会了，无意中的，因为我在12岁住在狮头山劝化堂，我是跟着那个香灯师供一个房间，而那个香灯师啊，他是喜欢打坐的，每天晚上这个要睡觉之前呢，他要坐2个小时。他坐的是石板，用这个石头当作坐垫，啊，本来石头是不适宜，可是他坐惯了，啊，他坐在石头上，啊，一块大石头啊，放在这个床上当作坐垫，他每天晚上坐这个2个小时。因为我每天晚上看他这样做啊，那么我也想做，想学习。我看他做的时候盘双盘很容易，那么我在旁边也在盘了，学习盘。他看到我这个小孩子在学盘了，他说：“好，你要做吗？来，我教你。”这个小孩子的脚比较软嘛，他一下子两个脚都给我盘起来了，那么盘起来盘得很紧啊，自己也没办法放下去了，那么这个时候啊，他不但是把我的这个双腿盘好了，他那个时候日正时代啊，他穿那个佛服瓦夫裤啊。还有腰带，很长的腰带，他把那个腰带把我的腿绑起来，腿绑起来之后，那么手叫我手怎么摆，手摆好了，他连手也绑起来，因为你手不绑起来，你自己会去把它解开啊，连手都绑起来，好了，绑得紧紧的坐在他的身边，不能动了。那么他把我绑好了，他就打坐了，他坐要坐两个小时，那我糟了，那我没办法了，哎。坐了半个小时啊，麻了，腿都发麻了，吃不消了，然后一直喊了，要求他替我解放了，可是他不理你，他闭着眼睛，他做他的，那么一直坐，跟他坐了2个小时啊，我觉得不但是腿麻了，连心都麻了，觉得已经是好像要失去知觉那种情况，好难受。那他2个小时坐下来啊，替我解开了，解开我一下子棒就倒下去了。啊，这一倒下去就睡着了，那明天天亮起来，明天晚上就可以跟他坐了，啊，就可以盘腿了。所以我的腿是这样子盘起来的，但是他不但是把我绑起来，他还把用他做的石头把我的腿压住，啊，不压他恐怕我会倒下来啊，用石头压住，然后他坐在床上，啊，那么经了这么一次的苦练呢，成功了。一次就成功啊！小孩子可以，年纪大的不行啊！年纪大腿弄断了怎么办呢？哦，那麻烦了。所以这个盘双腿，要年轻的时候，最起码年轻的时候锻炼。如果上了年龄了，50、60岁，不要勉强，不要勉强，平坐就好了啊！你爸也没关系了，平坐就好了。盘单盘也可以了，那么这是调身，这个腿怎么盘法子呢？刚才讲的左往右，先上，右往左后上，这个叫做吉祥坐，吉祥坐。另外有一种做法，右先上，右脚先上，然后左脚上来，这样子叫做降魔坐，不过这个也没有死板规定的，主要还是靠习惯。假如你吉祥坐成为习惯了，就吉祥坐好了，不要勉强啊。这个就是调身呢，先把这个打坐这个身体调好，那么这个坐好了，然后要调这个坐的姿势，让它坐的笔直，不要用勉强，头啊不要往上昂哦。这个眼睛看天花板那不好哦，这个出毛病。那么也不要低着头，眼睛看地下也不好。
最好啊，就是坐坐的时候，这个脖子靠着衣领，脖子靠着衣领，啊，很平正的，就是鼻子鼻梁到这个脐呀，啊，到这个肚脐的地方，就是一条线一条线，眼观鼻，眼睛往下看，看着这个鼻尖有点白白的地方，看着自己鼻尖，眼观鼻，整个闭起来他会睡着了，会念大悲咒啊，呼噜呼噜哎。啊，所以这个不要整个闭起来，少少开三分，眼睛往下看，看这个鼻尖，鼻尖正好对着心，眼观鼻，鼻观心，啊，那么这个鼻子对着心，对着这个脐，就是一条线，啊，手啊就是两个手这样子啊，放在这个腿上，不要端着，端着很累啊，不好受，就放在腿上，很自然的，而这个手不勉强，两个大拇指啊。轻轻的对住，轻轻的对住，不要离开，不要离开，啊，就轻轻的对住，这样子很自然的，很自然的这样子做法啊，不要勉强，哦哦，这样子哦，这不好啊，就是很自然的，让这个手啊，很自然的这个两个手指头啊，相对轻轻的主接触住啊，摆在这个腿上，这是调身，啊，把这个身都调好了，不能有所倚靠。前后左右通通不能有手靠，靠不住的啊，不要靠。那么前后左右都是空空的，只一个人坐在那边啊。那么一条线，鼻直啊，不要太勉强，不要出力，不要用力啊，很自由自在啊，自由自在的这样子坐下来啊，心才能静啊。这是先调身，身调好。那么要打坐的时候啊，事先衣服都要注意啊，看当时的气候情况。啊，冷热啊都要注意啊，太热了，你衣服穿得太多，吃不消啊，啊，等一会全身都是汗，那怎么办啊？如果穿得太少了，冬天冷啊，坐在哪里发抖啊，那不是办法，对，出毛病。所以要打坐之前呢，都要注意这个衣服不要太少，不要太多太暖，那么正好这个配合这个身体正好就行了啊。这个是调身啊，因为这都是学习打坐很重要的地方啊，这讲的比较细一点。这个调五思啊，调食调眠啊，现在讲到调身调息调心啊，我们留到下次再讲，今天就讲到这里为止啊，下次。在网络先进的时代，人人追求视觉上的冲击，不少人会分享与宠物互动的影片。这天我也登上了网络，即将表演的是一场喂食秀，而我即将成为饲料，被一只巨蟒把玩。眼前的巨大利齿是我最后的记忆，
透过大师父的接引，我来到了天堂。这里有许许多多不同遭遇的同伴，因为这里的慈祥安和，大家都过得很开心，而且这里的一切似乎都是真的，是真正属于我们的天堂哦。佛教慈悲置业高雄分会举办八关斋戒法会、佛学讲座、阿弥陀佛四十八大愿、念佛护生，恭请湛山法师、湛江法师、湛同法师主法。日期10月7日星期六，时间上午9点，地点高雄分会中山书坊，高雄市新兴区中山二路472号7楼，洽询电话07221-2323，07221-2323。敬邀菩萨参与熏习，同沾法益，共沐佛恩，配合防疫措施参加共修，敬请佩戴口罩。佛教中山书坊法会直播，请搜寻脸书佛教中山书坊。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台南分会2023年正式开启药师祈福灯，欢迎台南地区大德为重病者点一盏药师灯，敬请亲临分会登记，不受理电话网络报名，联络电话06271-6616，06271-6616或06271-6612，06271-6612，地点台南市永康区永大路2段345号。出去我们那么落的那地方，像个牛啊，那什么吃什么嘛，平吃什么嘛平。他们老觉得第一道路出城，一个落单的药是吧？第下来落这个吃酒肉，吃烧花烤肉了。第一道路出城便宜，他什么稍微切的，他把多有效果，拍了的什么都给你不用，都没什么出城那么大个用的你呢？从这里那边就是就叫我西藏去吧。这不支撑的通过他们有了用途的话是把当跟这支撑前面你把他们的打发时间啊，是这支撑那支撑的东巴门娘巴是吧，所以平庸的话当地呗那得也记得住我们我把我三把三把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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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把Om Amagai Jala Sambara Sambara Bara Bara Mahajada Sato Bema Bebe Keta Bunda Dara Dara Samhita Ava Loi Kete Om Bezo Om Amagai Jala Sambara Sambara Bara Bara Mahajada Sato Bema Bebe Keta Bunda Dara Dara Samhita Ava Loi Kete Om Bezo Om Amagai Jala Sambara Sambara Bara Bara Mahajada Sato Bema Bebe Gata Buddha Dara Dara Samhita Avaloi Gata Vambe So Om Amagai Jala Sambara Sambara Bara Bara Mahajada Sato Bema Bebe Gata Buddha Dara Dara Samhita Avaloi Gata Vambe So Va人民用这三种设备，三种设备，结巴结巴切，你人生切人生，
你临终请临终别三步我能打发了地面狼地方的地方了有狼地方的地方呢嘎巴忙碌搓搓搓搓帮这边上面碰上那个松了出城街爬楼的时候用子做过这边我能那一句就是这边出城就没见出城那么大大大的弄这边那边出城街这种爬楼上去就到时候这边上街街去了出城街公布现在用子做过去你们把这种条件来做我就把这个八层街上街做过去爬爬街把这种街爬爬爬街爬去你们没有这个那么多的地方了你把去他北京的地方的去从我的酒杯天朝的地方的去这种街不过经常要做做我去哎这样吧把路跑跑了这几千年所用的就他旅游吧一把不灭那么多些其实我们中间的下来就不搞事然后一直到这边你们邻里什么南疆十七大圣节还有的第二讲你们中间讲两万南疆加七十一算是这几日一上来是几把手平滑的那把上行对来讲那住民多了刚去嘎巴上去没吃把人家把水瓦忙过出水呗刚去当去拉的就不吃这些地方嘎巴就不吃你自己走那沙巴去送那别人得了送那啪啪送去一种我带了你把结果就是这愚人能够懂我说我来讲他大长期就对吧他说他不干对你这不管是哪这的送啊凭切行这样三种就甚至什么多么呢凭用南国他的这种没的这种没的做不长期的我们可不就人了七八大一点告诉说他多几次分他把那那么久那么多沙漠当这边娘子浪费钱的人生节啥都苦的这什么国量这就是我们讲过他叫进步出个不就多少岁吧因为噶把工具这到个地方这样就我们你马上都控制拉手不进去噶这个那这半句话因为这大个地方这样上去平不摸完的因为基金组有所能的也放弃这把你跑到你的这样放弃一个能几百这把有四个左边的话说话也有这把不仅一手好像你看我就把用途做的这次这么就把这么用大的门用这么就把你说